大家看，在这海拔700多米的大山之中，一个村子就隐藏于此。船渡村位于广东韶关市兴县，村四周竹木茂盛，一望无际，简直就是天然氧吧。村中房子零散分布，也都是因地制宜而建，很多房子的房顶都用塑料瓦所修缮，还看到房子周边也种有菜。在此生活，呼吸着最新鲜的空气，想不长寿都难。村子虽地处偏僻，但一条水泥路直通村中央，只是道路9曲18弯，而且还挺陡。接下来大家就跟随镜头一同前往村子探访一番吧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现在就来到了这个叫小船渡的村子。怎么来的小船渡呢？难道这个山窝就像一个船渡一样吗？这里是有信号的，中国移动就有信号，不知道电信有没有啊？反正这里光纤都装好了。山村的运输还是拖拉机厉害。小船渡得包好多錢啦，嗬？唔到啊，800元啊，200兩。要200兩都好到啲啊。小船渡香乜嚟嘅？香蓮。香蓮。樹木蓮。哦，樹木蓮，哦，香蓮嘅。哇，这里以前有台阶上来的。哇，这里以前是什么地方来的？这是祠堂还是什么？应该是祠堂吧。啲雞怎惡噶？哇！啊，这个品種不同的哟。也係廉屎水人廚啫，係嘛？長幾處嘅？長幾處？哦。這樣子進去煮嘅，好舒服嘅哈。空氣又好哈。這邊也是老房子。哇，這門口掃得好乾淨哦。還養了有雞。哎，你看這兩個小狗啊，真的，沒有吃的哈，沒有吃的。村中養了好多狗啊，有點怕狗啊。這裡很多人都搬出去了的，在家也是臨時居住。剛才那位大爺他說在這裡常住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五保戶，也不好意思問他。哦，就是這樣上去的不？都是泥磚房，也都是泥磚房。这里有一家，这个院子一样搞得好漂亮，依山而建。哇，下面听到有水声，那条山沟的水也挺大的。哇，这里的空气啊，真的特别好哦。看，永远不会缺水。住在这些地方啊，就等于住进大自然里面。刚才那位大爷说，山后面就是江西了。这里能上去了。哎呦，这个好陡哦，这么高。这里还能上去哪里啊？就是到这边了，那边的房子过不去了。一般村民回来呢，都是回来干点活，下午都回去。晚上这里啊，特别安静哦。好了，这就是小船渡村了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